各位看，运气真好，找到一只，哇，好大，哇，好大颗哦！你看，哟，超大，哇，中了，要走了。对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今天钓的，还好，这应该大概有10只吧。嗨，大家好，陈小吉。哇，好久没钓黑鲷了，那今天抽空一天来钓。刚刚看到螃蟹，我想说那是不是死掉的？结果去夹它会动哇，哇，好大只啊！哇，各位看，运气真好，找到一只，哇，好大，超大！大家看一下，哦呦，差点锁定，来了，好大，看，哦，跟我的夹子一样大了，哇！赶快，我们现在赶快弄一弄，开钓。好，今天拿的是根鱼竿。3000型卷线器 0.8P 1/2号前导，一样，一开始我一定会先用 DIP 试试看有没有鱼啊。如果有鱼，就不要一直用卵虫了。对啊，用银色的好了。来哦。就这样子一直抖，然后带着凹了啊，一直抖就对了，然后等一下就凹下去了。有没有？就凹了，扣就凹了，好，找到鱼群了。啊！哦，小只的，今天没有戴手套，有点危险，活性不是很好。至少有咬，至少有咬口。开心，中了！怎么那么喵啊？今天卵虫大战哦！过来。很有力耶，不小。不小，哇，新的鱼夹，来夹一下啊，开湖。新的鱼夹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也有5指并拢，不要动。哇，这个应该有25公分，好。收起，好，一只，太阳出来的。中啊！要走了哦。
哦，这只可以哦，不小。哇，这只可以。这只也是五指。中了，要走了。哦，这只有稍微大一点，有沉有沉。哦，有，有沉，过来，等它累。哇，这个有牛了，黑牛，哇，哦，一只了，这只大，有，扣住了，看到没有？给大家看一下，哇，啊，这只大。好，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今天钓的，哦，这应该大概有10只吧，对啊，都还蛮不错的，都有5，对，这个也有5，这个大概6只，这个也有5只，对，啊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啊。今天还有抓到一只螃蟹，哇！这只螃蟹很大，看到它的螯超大，看看。好，这就是今天的战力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。那如果喜欢的影片，记得按赞订阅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各位，哦。